今年60岁，我咳嗽也是咳了一段子，咳到看什么医生都不会好，中医也看，西医也看，也是去了好了又来，好了又来，不会好。后来我的孩子就买了那个葫芦汁给我试试看，买这个葫芦汁给我试试看，我吃了蛮 OK， 也是有见效，也有改善一下，而且我没有什么课了，晚上也没什么课了，我就继续再吃了，现在也 OK 了啦，没有什么课。